笑脸王你公。问题一：月亮河公园坐过山车、旋转木马、滑梯会爆点吗？不会。一块板子能砸晕2个屠夫吗？你想的真美。求生者咳嗽是因为监管者在附近吗？大概是因为天凉了吧。记得多穿衣服哦。杰克牵着气球能打出误刃吗？不能。正义惩戒会把椅子上的人吸下来吗？不会。月亮河公园的过山车的灯有什么用？灯亮着的时候，过山车逢站必停。灯全部关掉，过山车就可以一路畅通了。象中世界的伤害是怎么计算的？色，每个人都有2点血，现实世界半血，象中世界倒地。伤害计算方式为1加2除以2等于1.5，折射到现实世界就是掉了3/4的血量。牛仔能把象中世界的人拉出去吗？不能。速闪之魂能传到2楼吗？2楼可以传到1楼，1楼不能传到2楼。约瑟夫的镜像世界持续时间是多久呢？1分钟。你可以看镜像框边上的白边，它表示镜像的持续时间还有多久。为什么监管者有时候会出现白色轮廓？应该是打到魔术师的分身了。英俊帅气的13师傅，你上次讲空军的特质说错了，他开枪的眩晕时间应该是这样计算的。盲令的盲杖可以看见镜像世界的约瑟夫吗？不可以。搏命或者垂死挣扎中去坐过山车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什么事情都没有，搏命状态下无法交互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我是13，记得关注我哦。